好，欢迎回到新台湾星光大道。我们先告诉您一个最新的讯息哦，因为我们刚在讨论这个陈光标的行善之旅，他今天原本是没有发红包的行程的。不过呢，好，他今天下午他原本是要预定到这个台中哦，但是在之前现在突然又有一个发红包行程出现了，而且呢，这个行程是在台北，他借了一个学校要来继续发红包，而且他选在的是哪一区呢？他是选在台北的大安区跟文山区，尤其是像这大安区的话，可以说是在这个台北市呢，其实算是一个相当这个水平是高的地方哦。而根据了解呢，他这次要发放的这个人数大概是有400到500人，而这几个人呢是由这个里长造册所选出来的人啦。但是现在根据了解，现场还是有人因为不是这么清楚，他们拿了自己的低收入户的证明想要来领红包。而在稍后我们有这个现场最新画面的时候，我们也会随时来带您来关心。好，不过我们看到他就突然又是多出了这样一个行程出来，要继续发红包，可见呢，的确是在这个台湾是还有很多的人哦，他们会觉得说有这个机会拿到红包，为什么不要呢？好，那他这样的行程，尽管是有人议论，还包括像是陆委会副主委刘德勋呢，他就建议说，陈光标应该要多多来读《金刚经》，来去除他的这个我执的这样的一个心态哦。而且陈光标呢，他也虚心接受了，他说他会入境随俗了，他会考虑来买一本《金刚经》来读。我会永远记住一个来自江苏最美的企业家。救灾发粮，抱着民众从废墟走出来，陈光标不失助人，每个场景一一记录，包括他荣登大陆首善的这一刻。陈光标荣获中国慈善领域最高政府奖项——中华慈善奖。传记式的歌颂影片是陈光标自己请摄影官拍摄剪辑宣传个人行善事迹，陈光标慷慨却高调，凸显两岸风格不同。陆委会副主委刘德勋建议陈光标多读《金刚经》，去除我执和着相。不想成了焦点，刘德勋消音。其实刘德勋指的我执就是《金刚经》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意思是不能把善行放在心上，凡有所向皆是虚妄。德勋希望陈光标对功德和名声不要那么执着。我一切尊重，还是那个入乡随俗，能够方式做得好，能够这个顾及被捐助人的尊严，而且能够行善，那是上上策。台湾官员建议，而强调尊重是行善最高原则的陈光标，来台两天也学会尊重民情，改变高调作风。中天新闻综合报道。好，我们看到陈光标他面对批评哦，他就是哎好，《金刚经》他会读，而且根据了解，他也马上就去买一本了。好，他真的是这样的一个方式，让人家觉得非常的讶异哦。我觉得《金刚经》是它是佛教的一本很重要的经典，是大经。《金刚经》读通的话，就其实就是成佛了。对，那现在很多人就在劝人家念《金刚经》去，他本身他《金刚经》难道他就念通了吗？那《金刚经》他强调了，他其实不是叫你去念了，是叫你去做。对，就叫你不要执着，不要着相，要施舍，一切都是虚妄。对，那就是你就是要去做嘛。你念意识懂了，那你做不到。那你现在叫他去念《金刚经》的人，做的有比陈光标多吗？嗯哼，陈光标他施舍布施，他其实就是《金刚经》里面教你的，这钱财身外之物，你该布施的就布施，这个也是《金刚经》里面的实现的一种啊。嗯哼，那我认为哈，现在其实陈光标的现象，在台湾，大家去谈陈光标是没有什么意思的，因为他的个性就是发红包快乐嘛。你叫他不要照台湾这一套，他也得不到快乐。那他去自己本身花他快乐，那一个人如果晚上能睡觉睡到笑醒了，然后在床上打滚，这个叫什么？这个在佛教上就叫法喜充满。好，对啊，他就内心充满着喜悦，是法喜，法律的法，法喜充满。这种人哦，不要说有念《金刚经》的，很多老和尚修炼很多久的。晚上叫他睡觉，睡得哈哈大笑，笑起来，然后满床打滚，这个境界大概都做不到。所以我觉得陈光标也不见得说人家叫你念金刚就念金刚经，那叫你念圣经，你要不念圣经？那没有必要，还有可兰经，没有必要。那你一个人，我觉得他其实他这个我不认为他是执着，他是有他的理念。一般人如果没有一定的理念的话，
我有钱放在早被你们批评是这个样子吗？对啊，做什么事我发钱还要挨骂、嗯、那所为何来？他一定是有他一定很坚强的理想，他才能做到如今这个地步。当然他可以做得更好，我相信他也会调整，因为会与时俱进嘛。嗯、的确像奕宏所讲的，就尽管这么多人在批评他的这个行善方式，但是他依然是坚定他所做的这个行善方式、哦、所以他是有一套他自己所相信的一套信念。好，不过呢这也有人说了，这么多人在骂他、哦、说你这个行善方式，那这些人你为什么就不自己去行善呢？他就高调行善又有什么不可以？而且也有人觉得说，你就这样子的话，可以让陈光标来带动一些大家都一起来行善的效应啊。好，就究竟是大家现在怎么样看就他来了之后，这个也有媒体做了这样的民调哦，这民调就问说，陈光标来到台湾行善的话，你认为会引来更多人来捐款吗？好，我们的这个社会大众的意见有40.15%的人他们认为说是会的、哦、陈光标应该是有抛砖引玉的效果。而不过呢有34.20%的民众认为说是不会，觉得他是来胡闹的，没人会跟进。东豪怎么看？其实啊，这个调查其实反映出我们自己这个社会的心态哈、啊，因为高调行善在台湾大家本来就会比较觉得很怪。还有一个是陈光标其实就像一面镜子哈、哦、照出台湾很多事情。那当然有一部分会让我们觉得说，好，作为一个台湾人好像我们自己都没办法照顾好自己的人，会有那种自尊心受挫的感觉哈、哦、可是我强调陈光标这个镜子，你如果你我们那么换一个角度去思考一下哈、哦、川政的时候啊，大陆在批评大陆的企业界什么事情，就是批评说大陆的企业界的捐款输给台湾的企业界。嗯，那当时陈光标也是高调行善，你把陈光标放在川政那个场合里面的时候，他说他如果在大陆川政的时候去行善，然后去捐钱，然后希望大陆的企业界跟进，你放在大陆那个场合川政的时候，我想不会有人有反对的意见。他希望带头嘛，抛砖引玉。可你放到台湾的时候，我们会觉得怪怪的。为什么？当我们自己是当事人的时候，虽然我们不是那些需要钱的那些，我们看到那些拦路去希望陈光标帮助的人，但是我们自己都会有一个自尊心会发笑的，所以就会形成一个很矛盾的情节。可是它就是一面镜子哈，一面镜子。我要让大家回想一下哈，几年前有杂志有做了一个专题叫《水蜜桃奶奶》，她是新竹的原住民，然后呢因为她的这个她要养很多孙子，然后需要帮忙卖那个水蜜桃。后来我们大家很清楚的南投一碗面的故事。妈妈，对。昨天，当陈光标在新竹县政府发出600多万的善款的时候，同样新竹县有一个故事叫高丽菜爷爷，他也在尖石乡是一个原住民，他的这个子女啊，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留给他7、8个孙子。那这个爷爷呢，每一次啊要缴这个学费啊，跟这个小孩子这个孙子的这些生活费啊，都要靠高丽菜。可是不久之前，这个爷爷过世了，留下7、8个孙子，现在不知道该怎么办。陈光标就是一个镜子。你在新竹县政府昨天在收到这600多万的善款的时候怎么分配的？因为如果每一户都给10000块，也不可能把新竹县所有的需要的人照顾到。还有是怎么被选择出来的？还有新竹县政府的社福机构，你有没有看到高丽菜爷爷这些留下来的孙子所需要的帮忙？陈光标这面镜子在照到什么？照到我们自己的人心，照到我们政府的效率，也照到我们这个社会的死角。很多企业界的人当然有在做善事，很多一般我们的受薪阶级我们也在做善事。你可能到了 CBA 里面就做一个零权监，虽然是1块、2块、10块不等，大家都在做。但是政府，这时候我要讲政府哈，陈光标这个镜子考验的其实是我们的政府，不管今天是中央和地方的，可能中央政府啊所受的压力会更大，能不能有效的统合下来，把民间的慈善机构、政府的社福机构乃至中央跟地方的能够更有效的统合出效率，让这些需要帮助的人得到有效的帮助。否则就像我们刚才看到的那个第一个拿到7万块那个太太60几岁了，她还能够再工作吗？那她还有个88岁的母亲，这个东西就是社福的死角。所以陈光标，我们在感受到陈光标的问题的时候，我们一定很矛盾，因为你会觉得尊严受损，但是他也告诉我们这个社会有很多死角，现有的系统、现有的照顾系统是不够的，它就是有死角。光是新竹县这样的例子经常被杂志拿出来做，那我不知道新竹县政府乃至于中央
看到了没有？是不是在这一刻已经开始做适当的反应了没有？好，所以说真的是一面镜子，要来省思的是在台湾现在的这个社福的系统，还有整个中央地方以及这个社福机构所谓的结合的方面，能不能够真的让我们的这个帮助弱势团体的这个需求能够落实到他们这个真的需要这些帮助的人的手上，而不过同时又在行善的同时，是否也能够来顾及到说这个授予者的尊严，而甚至这个行善的方式自己有没有在行善，面对陈光标这样的一个效应，大家其实会有很多的省思哦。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